2、3，走，再来。这个状态是好看。丸子，法式汤特别好看。还有那个素。浓郁，唇齿留香，超级牛，简称红牛，好香啊！大水香，这个比刚才那个更加清爽一些，大家选浓郁的可以选那个，虽然看起来是奶制的，它吃起来有一种爽口的感觉。入口即化，但是一点都不腻，可是又很有浓郁的芝士味，不容易做到。来吧。他这样也不是吃味。